我是真没想到芒果和糯米饭居然这么搭。糯米记得提前泡上一碗，控干水分，放入蒸笼里，蒸出来的糯米才又香又糯。新鲜的芒果去核切片，再来做个椰浆，椰汁加入淀粉、白糖、一点点盐，开中小火慢慢的搅拌，直到它变得浓稠丝滑。剩下的芒果边角料也不要浪费，倒入满杯的冰块、椰汁还有咖啡，一杯芒果生椰拿铁就做好啦。刚刚蒸好的糯米加入香浓丝滑的椰浆，不要太多，三勺左右。把拌好的糯米倒扣在盘子上，摆上芒果，再淋上点椰浆，满满的泰式风味。软糯的米饭带上椰子的清香，还有芒果的香甜。夏天没胃口的可一定要试试这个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